说要来的地方是这种有沙滩、游泳池，你就穿比基尼就可以下去玩水的地方。所以呢，我决定改换 Ans 的凉拖鞋。那我穿的这双凉拖鞋呢是水洗牛皮的，这一双呢它的底就是防水，所以你踩完水你直接穿上去也不用怕说担心它会发霉啊或怎么样子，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方便。然后同时兼具了凉鞋跟拖鞋的特性，除了穿搭好看之外呢，也很方便。因为它有3公分的跟高，可是是整体加厚，你走起来基本上就像在踩平底鞋一样，超级舒服的。真的来巴厘岛就是带很多套洋装啊、衣服啊、比基尼，然后多带几双凉鞋来这里换。真的，我跟你讲，你每一套都可以搭得到，都可以穿得到。